上饶是中国唯一一个叫做上饶的城市，是全国唯一一个拥有三清山、鄱阳湖的城市，也是唯一一个发放赣意车牌的城市，没有之一。据统计，上饶不仅是全球上饶人最多的地方，也是全世界在气候类型上唯一一个与上饶气候完全重合的城市。在这个充满马家釉的城市，到处都是广丰马家釉丰收的味道。